一夜1度电的户外空调效果咋样？1个月高温不停机实测数据分享。之前我测试了正浩的这个第3代户外空调，得到了很多朋友的关注。它真的一夜只用1度电吗？它能解决房车、床车的空调问题吗？目前呢，我已经连续使用了1个月，它到底是不是智商税？我来分享一下我的实际使用感受。天太热了，我们上车细聊。我从7月1号到达山东日照莒县的房车工厂，到今天8月7号，它已经连续工作了1个多月，从来没有停过机，是24小时的工作状态。我的这台房车呢是4米乘以2.1米，高度大概1.8米，外扩尺寸是6米，基本上算是一个标准的拖挂房车。它的效果怎么样？最起码这1个月的高温下没有让我遭罪。大家也知道今年鲁南的天气，天气预报报34、35，实际一测就40多，房车又放在阳光下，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大概实际使用效果。请看我其中1天的详细测试数据。听到这夏日专属的背景音乐，大家应该能感受到这一天的温度。房车车体表面是47度，地面的温度是42度。这台车的背阴处是41度，房车车体遮阴处的温度是41度，这基本也就是实际的室外温度。空调室外进风口的温度是42度，室外排风口的温度是53度，这是用来散热的部分。我们到车内看看房车的实际温度。空调现在设置的是 Max 最大制冷模式。空调进风口温度是30度，这是进风口，进风口，进风口，不是出风口。空调的出风口温度是20度。房车内的温度呢，维持在30到31度之间，不同区域小有区别。房车的车顶因为被太阳暴晒加热，温度高达35度。这就是一天的实际使用情况。很多持续关注我的朋友知道，马上我要开着新房车去旅行了，所以今天呢要把它拆下来了。它的效果到底怎么样？真的那么省电吗？能解决房车、床车甚至帐篷的空调问题吗？首先呢，它真的很省电。它在节能模式下，一夜真的就只用1度电。我用的睡眠模式呢，一夜大概可以用到2度电，这都是很多天的实测数据。其实这个耗电量啊，并没有什么可吃惊的。现在家用变频空调一夜做到1到2度电是很正常的。但关于这个空调的效果呢，我要给大家讲一个基础的概念。它的最大功率只有600瓦左右，它的能效比是2.8，就是说它的最大制冷量不过是1800瓦。那这是什么概念呢？家用变频空调一般最大功率是1500瓦，能效比是4.0，就是有6000瓦的制冷量。汽车的原车空调大概是5到8000瓦的功率，所以你看这么一对比，它的制冷量你大概能有数了吧？可能很多朋友对这种户外空调的用途啊是有误解的。户外空调是怎么用的呢？它并不是说用来让你在阳光下取得很舒适的露营环境，因为那种在阳光下的环境中啊，即便你把变频空调家用1.5匹的放在帐篷里面都不起作用。它并不是让你用来享受阳光、享受户外的，这个问题在户外是无解的，而是让你有一个凉爽的睡眠，能让你睡一宿好觉。另外呀，这个空调它还有除湿模式，很多东北的朋友我发现也在用这个空调，因为温度并不高啊，过夜的时候只有20多度。他们其实是在给帐篷除湿。住过帐篷的朋友都知道啊，结露问题是非常讨厌的。用它除湿之后呢，这个问题就解决了，而它在除湿模式下更省电，一个电池真能坚持1夜。所以这个户外空调的功能性是非常主要的。这个正浩第3代户外空调啊，它除了制冷之外，还支持除湿、支持加热、支持循环扇的功能。很多朋友就关心它的噪音，这个噪音具体怎么说呢？你用过一体机的窗机空调吗？如果要是和家用变频空调来相比，它的噪音一定是要比那个大的。为什么呢？它的所有压缩机内外换热的风扇都在一起的，这里是2个风扇，1套压缩机，它的噪音肯定要比分体空调大。但是它对比之前我用过的其他一体机空调，声音要小得多了。如果你用过其他一体化的空调，那你一定会感觉这个声音真的非常小，而且非常节能。如果你觉得正浩的这个第3代户外空调的噪音太大了，你可以把它放在车外安装，它支持帐篷内、帐篷外、车内、车外2种安装方式。关于这个空调的价格啊，这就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的问题了。
它在一线户外品牌中呢，并不算贵的。有的时候啊，我们为了追求性能，可能就得放弃性价比这件事儿了。最起码呀，这1个月的使用，它没有让我在高温下遭罪。这就是这个正浩户外空调的实际使用感受，希望能给大家带来一些参考借鉴。